从没见过这么变态的女人。为了报复花心的前男友，她把男友迷晕绑在椅子上，然后拿出一把锋利的电钻。起初男人还以为女友在和他开玩笑，直到女人启动电钻后，他彻底慌了。女人硬生生锯掉了他的脚趾，男人的嘶吼声震穿屋顶。女人还不解气，接着撸起男人短裤，把电钻对准他的大腿，没有丝毫犹豫，疯狂输出。然而更变态的是，女人又拿出一只鲜活蚯蚓，下一秒把蚯蚓放进男人腿的血洞中。男人疼得撕心裂肺，可女人并没有打算轻易放过他，转身走进厨房寻找新的折磨工具。男人拖着受伤的身体颤颤巍巍爬上楼梯，此刻女人正守住地面上，一脚将他踹回地下室。女人煎牛排时不小心切到手指，一怒之下，她又将这一切怪在男人身上。她拿起勺子刺穿男人脸庞，随后给男人注射一针镇定剂。万万没想到，女人拿出切割机，用她杀鸡取卵的手法把男人的膝盖骨顺利摘除。啊，太痛了！男人大口喘着粗气，即便他跪地认错求饶，可女人并没有打算放手，拿出手机给男人死党发去短信。她认为男友是被他们带入歧途。死党赶来后，女人从背后偷袭，一棒子将他击晕。男人突然起身，拿起硫酸倒在女人脸上，女人疼得满地打滚。死党成功救下男人。1个月后，男人养好了伤，可他总觉得那名变态女人时刻在监视自己。猛然间，他睁开双眼，原来他并没有获救，这一切都是他脑海中的幻想。就在这时，男人现任到来。正所谓千里送人头，女人顺势将他绑来，拿起剪刀当着渣男的面剪断他的手指，痛，太痛了！两人被这个变态的女人折磨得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女友疯狂的尖叫，她不知自己做错了什么，错就错在她是渣男的女友。突然，女人邪魅一笑，从工具箱中拿出一把钢锯，锯断了现女友的脸庞。女友活生生死在男人面前，眼前的女人彻底疯了。她又拿起钢针走向男人，亲自给他缝了一个韩式双眼皮，心满意足的冲了热水澡，坐在电视机前静静等待另一个猎物到来。男人的第2个死党是一名老色批，女人故意引诱他到来，进门后卷毛就开始对他动手动脚。恰恰因为他的大意丢了性命，女人将他迷晕拖进浴室，并在卷毛身上倒满汽油，划开一根火柴潇洒的丢出。在一阵惨叫声中，卷毛被活活烧死。他又约来了男人第3个死党，为他倒上了一杯蓝色毒酒，再也没有苏醒。男人看着兄弟和女友在自己面前一个一个死去，痛不欲生。女人给他最后一个复仇机会，两人各自伸出双手抓住对方脖子进行赌命游戏。脆弱的男人哪里还有力气？最终含恨而终。女人看着死去的男友，竟然流下了伤心的眼泪。但女人绝对没有那么简单，她把4人的尸体做成了牛肉干，召集朋友聚会，拿出牛肉干招待众人毁尸灭迹。可她并没有打算收手，接下来是男友的父母。她将婆婆绑在浴缸中，淡定地把开启的吹风机扔进浴缸，220伏的电压瞬间与水连成巨型电网。变态的女人想要更多快感，她把电视、空调、熨斗通通丢进浴缸中。婆婆被电得半死不活，女人干脆将她按在水中溺水身亡。公公的死法更加变态，女人拿出水龙头直插公公心房，血液顿时从水龙头中倾泻喷出，活生生因血液流干而亡。轮到男友外婆时，她的死法相对简单，女人仅仅在她食物中加满了糖精，血糖过高倒地身亡。小姑子也未能幸免，女人随手将她弄晕拖回房间。当她醒来时，身体缠满了电线，在不清不白中，女人拉下电源，只见她一阵抽搐过后变成了黑炭。女人的复仇到此结束，因为一个渣男，女人屠杀了8个无辜生命。俗话说举头3尺有神明，杀人者要有被杀的准备，害人者就要有被害的准备。女人自认为万无一失，逃脱了法律制裁，却永远逃不出命运，逃不了良心，逃不了报应。未来的某一天必定要偿还她的罪孽。好了，本期影片到这里了，我是怪兽，怪兽的兽，下期见。